必须要 K 的。K 的，如果是想去精确控制的话，那么以现在这个情况来看，还是比较难，可能还是需要带一点运气。54. $61，好球，打进这颗红球啊，可以超分。60. 之前的几轮比赛中，小辉在架杆上好像出现过几次失误啊。这个我们觉得也挺不好理解的，因为大家都知道丁俊晖是从小就耍架杆，这个架杆应该是玩的最好。很小的时候就开始打球啊，由于这个身材的原因，站在板凳上，基本上使架杆的这个频率非常高。对，我们曾经也跟大家介绍过，我记得98年的时候看到看到这个丁俊晖，感觉这一年见过他几次啊，就见过他几次打球，好像架杆就没有打丢过。而且那个时候他个子还矮啊，经常要用架杆。哎呀，这个带口也很给面子啊。76. 77. 这样的话，看这个局面还真有可能啊，丁俊晖回敬一个过百啊。看 K 球的效果。球，漂亮。84. 力量稍稍大了一点点啊，我加一点点的右塞可以控制住白球，直接低杆控制。92. 93. 打进黑球，正好。好球。100. 102. 这比赛大家高兴了啊！一上来两个人一人一杆过百，对，非常精彩，没有什么回合啊。比赛进程也是非常快，半个小时2局球。109. 这杆过百的这个技术含量还是非常高啊。对，因为这个局面非常的不好啊。从获得第一杆机会开始啊，就这个感觉这个球形啊是非常别扭，左 K 右 K， 结果是给打完了啊。